6型混凝土喷浆机、HGB-3型灰浆机、HGB 双筒搅拌机。该机广泛用于工程建筑、矿山、隧道、涵洞、地铁、水电工程、各种护坡绿化工程及煤炭矿井巷道喷射混凝土施工作业，每小时可喷射5立方到6立方混凝土。具有直通转子式、不粘贴料腔，出料通畅，密封效果好，弹性补偿压紧，料流均匀，连续稳定，喷层质量高，易损件寿命长，高效省。